终于把大爷给熬走了。刚刚有个大爷在这个井里钓鱼要报户了，是等了半天他才走。现在轮到我们钓了，你们说咱们能报户吗？都说有大爷的地方就有鱼，刚刚大爷在这里是一个劲儿的连杆呀，一条接一条，急得我是直跺脚啊。现在大爷终于走了，大爷还挺时髦的，也用这个果色天香。我估计呀，这个井里的鱼呀已经被大爷给钓没了。正好边上有一个水坑，一天咱们去钓这个水坑，看看这个水坑里面能有鱼吗？为了能不打水晶鱼，今天咱们用个稍微长一点的杆子，上周屋的无法一北一个4.5米的杆子。来，钓鱼不打窝等于没打窝，还是用这个蜂蜜甜薯玉米，咱们给它打上一把，把鱼给它聚到咱们的窝子里来。不行啊，一把有点少，再给它来一把。既然大爷用果色天香，那咱就单开蓝脊青春吧，今天给它换个口味儿。搅拌均匀，等待发窝。来吧，看看今天能钓多少鱼。来了，哈哈哈！第一杆就中鱼了，看来还是有大爷的地方就有鱼啊。小鲫鱼一条，个体不是很大，但是有小的肯定就有大的啊。金黄金黄的，一看就是野生的，咱们给它放起来。来，继续继续。来了，呵呵呵，连杆了，还是小鲫鱼啊！这里的个体咋这么小呢？不对呀，这明明是个小鲤鱼嘛！你看这个嘴巴，还有鲤鱼。既然有小鲤鱼，那肯定有大鲤鱼呀！咱们看看能不能钓到大鲤鱼。来嘛，还是鲫鱼啊，个体也是不大呀，大鱼都去哪里了？这也太小了，再来，我的乖，这个好像记大一点呀。哇，个体变大了，兄弟们，看。来，哇，这个有机，嘿嘿，鲫鱼，这个个体也大了啊！看，慢慢的变大，不要着急，大鱼都在后边。来，终于，哇，这个有机呀！哦，什么鬼？2条，还是大爷会找地方了。看，全是鲫鱼。还有鲤鱼，连个白条都没有，嘿嘿嘿，咱们先拿大的啊，这个体可以，这个也不小哦，再来，哇，连杆了又，还是鲫鱼，个体可以啊，来了，哈哈哈，这会儿的口这么好，完了，弄小鱼了，这个不大。终于，鲫鱼，再来，嘿嘿嘿，完了，可恶的白条，来挂2个麦粒，看看能不能钓到大的。来了，哦，这么有劲吗？来了啊！我说呢，是个小鲤鱼呀。
来了，哈哈哈，没有什么大鱼，都是这种小鲫鱼呀，口倒是挺好的，就是鱼太小。算了，不钓了，看看今天的鱼货。鱼倒是挺多的，就是个体不大。咱们把这个鱼呀，给它放到这个井里，等大爷下次再来钓啊，又能连竿报户了。